嗨，小伙伴们，今天我们来开箱两把不同颜色的左轮玩具枪，一把是银色的，而另一把则是翠绿色的。首先，这把银白色的左轮玩具枪上手感觉不错，弹匣转动流畅，做工也没有明显的瑕疵，而且激发效果良好。它握把左上角的是开关，向右摆动打开弹仓，然后左手顺势可以关上，弹仓转动流畅。接下来我们装入软弹，测试这把银色左轮的精度。红色的是软弹头，只要填入弹壳内，它就处于一个待激发的状态。弹壳的背后红色点点就是激发点，一旦扳机触碰到它，软弹就会弹射出去。填好软弹后，我们接下来做瞄准测试。激发力度不错，精度也比较高，这把银白色左轮玩具枪上手4颗星。那么接下来我们来看看这把绿色的左轮如何。两个版本的玩具同一个型号，配置也都一样，软弹是可以通用的。填入软弹后，我们来看看它的精度怎么样。两把左轮除了颜色不同，没有其他出处。虽然银白色比较亮，可我还是喜欢这把绿色的左轮。小伙伴们，如果让你选，你会选择哪一个颜色呢？